众所周知，瑶瑶是一只猫得满分的小猫，那么今天主包就来给瑶瑶做一个猫德测试。干嘛？第一关不停地推倒瑶瑶，哎呀呀！它不离开就是好猫，好猫。第二关把瑶瑶提起来，它不动就是好猫，好猫。第三关各种疯狂地揉搓瑶瑶，好猫。最后一关给瑶瑶擦屁股，不要啊！挑战失败，经鉴定，此猫为超级无敌大坏猫。